我想要结婚，我有男朋友了。看到叶叶，你很羡慕吧？他的新郎跟家世都很好，嫁给那种人家我不反对。叶叶家的小哥，他向我求婚了。大海集团的小儿子吗？你说什么？我真的受到大家很大的恩惠，谢谢。早知道你爸爸会那么早过世，就应该把你登记在我们户籍里，辛苦的事全部都忘记，有老公疼爱你就行了。亲娘子，我要出发了。怎么办？你妈得了盲肠炎，肚子没办法站直，婚礼怎么办？惊喜唐可敬 BMEP 白夜童话。